鸟人飞行大赛有史以来飞得最远的飞机。牛逼不？他竟足足飞了180米。虽说飞行距离已经打破了世界纪录，但他的成绩并没有被列为有效成绩，只因赛事要求人和飞机必须在一起飞才算。事后官方也是做出了解释，他们表示这架飞机设计得非常完美，从造型上来看就知道它诞生的目的是什么，而且这驾驶员老哥的意图也明显不准备按套路出牌，因此他才没有超越基于者成为新的世界纪录。对于这架飞机，人们也是持有两种观点，一种人是认为这组老哥是不尊重规则的规则破坏者，而且这样做的后果还极有可能伤到人，而另一种人的态度则表示支持，他们认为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敢于创新和玩得开心才是最重要的。那么你们认为这架飞机应不应该算入有效成绩呢？接着便让我们来看看今年最新的比赛有没有人能打破纪录。现在上场的是辛辛那提第12号飞机，这组团队是一群年轻的老大爷，驾驶员更是达到了70岁，来看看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家伙，这波落水有点炸裂了，大爷好像直接砸到了飞机架子上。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出，由于飞机太过沉重，所以大爷实在压不住。好在飞机的材料都是些纸板和泡沫，要不然今晚村里指定开席。而大爷的飞行距离也达到了9.1米，来看看这波评委们能给多少分。325加上2个7，也就是38分的总分，这个成绩相对来说比较一般。接着上场的第13号飞机主题名为我是一个病人，飞机的造型好像是个海盗船，看看这伙大学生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哎呦喂，这波飞的貌似还挺不赖，从死亡回放可以看到有些许的滑翔弧线，可由于飞机设计的过于奇葩，所以飞行距离并没有打破纪录，只有10米出头，因此评委们也是打了个比较一般的分数。继续来看第14号飞机，他们的主题名为生活总得带点绿，飞机的设计我也没看明白是个啥造型，总之从外观上来看就知道这组选手是来炸鱼的。好家伙，我就直呼好家伙，这老姐甚至还没抓好起跳的时机，也是有点离谱。不过搞笑的是，老姐利用体重的优势砸出了一朵巨型的蘑菇水花。只能说这波实在是有点好笑，虽说跳水距离也有10.9米，但评委们并不买账，只给到了一个24分的拉胯分数。这分数对于老姐来说多多少少有点心塞，毕竟她这波落水砸得震天响。接着上场的第15号飞机主题名为寿司龙，据资料显示，这位歪嘴战神来自夏威夷，飞机的设计方面倒是很有创意，至于表现方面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好吧，又是一个来炸鱼的，还差点被神龙摆尾。虽然飞行距离只有5.4米，但评委们这波给的分数也还算不错。继续来看第16号飞机，这组团队的主题名为小丑，飞机的设计虽然也是一眼漏，但是驾驶员小姐姐的颜值还不错，而且还穿的是裙子，来看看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吧，刚出发就出幺蛾子，看起来是底座的轮子坏了，检查了一下发现根本没法推，于是气急败坏的老哥们直接就将外壳撕了个稀巴烂，接着便让妹子自己往下跳。哎我去，这大家都是正人君子，这是防谁呢？我只能说妹子今天这穿搭只能打0分。虽说飞行距离只有7.3米，但评委们这波给的分数很不错。接着上场的第17号飞机主题名为海王，飞机的造型围绕冲浪设计，来看看能不能飞起来。哦呦，好家伙，这波飞得还挺溜，甚至都没失身，不愧是专业的冲浪选手。根据计算，飞行距离只有8.3米，但不太专业的专业评委这波却直接全给出了满分肯定。还是那句话，这比赛的打分环节也同样是图一乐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辛辛那提站第3部分的比赛，下期的最后一场更加好笑，喜欢看的宝子们记得来多看一眼哦，拜拜。